我要张江南，今天来和我一起涂学画猫的蛋。学画猫，把它打开吧，涂一涂。咱们来给它涂一涂，涂上你喜欢的颜色，然后把它挂在你喜欢的地方。妈妈，这个是干什么的？这是放蛋的，蛋可以坐在这顶上。哇，妈妈应该是这样放的吧？嗯，对，它这样可以放起来吗？是不是啊？你今天涂哪个啊？涂个这个吧，哪个都行。那你涂吧。把这个燃料给它打开。这个我打开。燃料。妈妈，我先蘸一下水，可以吗？等一会儿啊。哦，掉毛了。那个毛笔不太好哈。这个颜色毛笔，妈妈有的怎么水不少，很少呢？你看这种。来，毛笔，用这个毛笔。好吧。这个我算这个掉毛的这个毛笔哈。每次涂完颜色。这个里面应该多搁点水。你看没？你多蘸点水。这个燃料有点干的了。这个颜料都干了，燃料。其他的只有蓝色、黄色比较好。那你就涂这些颜色吧，涂你喜欢的颜色。绿色。绿色涂哪呢？涂这个颜色比较好，绿色。把它身上，脸是不能涂绿色哈。把它身上涂成绿色呗。行吧。这个颜料好吗？这个颜料比较好。比较深哈。妈妈，我记得你那个电话上也有这个手画猫。每次我都为它浅的时候就再蘸点燃料啊。知道了，这个又开始浅。不要把它涂在外头了。知道了。好好的涂一下，把它涂好一些。妈妈，这只学画猫应该剪它的脚指甲了，因为它的脚指甲。猫的指甲本来就是尖的，没见过猫吗？没见过呀，我知道它的样子。就是它的猫的爪子那个很尖很尖的，挠一下就会把皮肤挠坏的。所以要离猫远一点。虽然很可爱，但是要离它远一点。好了吧，它的身体就涂完了。我要把笔算一下。有这种颜料。涂上。脸涂黄色比较好看吧？这是涂什么颜色啊？涂橙色吧。什么和它差不多呢？脸应该涂黄色。黄色，那我蘸点黄色吧。这样。哎呀，蘸多了，蘸这么多呀。蘸的有点太多了。耳朵不要涂黄色吧？耳朵因为没有粉色，所以涂红色吧。脸涂黄色。行不行吗？它的全脸都给涂成黄色呀。耳朵这个边儿涂点黄色呗。你那蘸太多了不方便，你先往脸上涂多好呀？好了，这个就涂好了。那我还是把颜料整少一点点，颜料蘸多点就行了。这么多也行吧。这么多有绿色了，因为这是我这才蘸的一些绿色。
胡须不要给它涂上啊。胡须它是黑色的。对。那好。一定要按着它的线去涂。妈妈，你的电话响了。喂。出去啊。好了，这样就好看。这里涂一下，涂的好看一些。行。哦。明天买不也行吗？明天不去看咱妈妈。明天不去看咱妈妈。好啦，涂的真好看，我觉得。那明天买呗。那我们就1个小时的时间。好了。水挤干，水挤干点儿。好了，然后呢，妈妈？然后眉毛涂什么颜色呢？眉毛，你喜欢哪个颜色？那我鼻子先涂上红色喽。可以呀。红色马上也要干了，咱们一会儿录完。别蘸水了，那个本来就是湿的，你还蘸水。蘸一点点吧。好了。颜料这还蘸多了，先把它涂一下。眼睛呢？眼睛涂什么颜色？猫的眼睛是什么颜色的？猫的眼睛不是这个样子的呀，是那个中间有个像一个树的样子。猫的眼睛会变色的。我觉得你这块颜色有的地方没有涂好啊，这块还有露白的。黄色。那我再蘸一点点黄色。嘴巴下面，对。呀，完了。啊，你刚才蘸的太湿了，那个毛笔。猫的眼睛有时候是黄色，有时红色。那还是给它涂成蓝色吧，因为这点上没有蓝色，带一点就够了。可以。我怎么觉得害怕它呢？上面呢，光涂那一点儿啊。这样好看吗？行。那是眉毛呢？眉毛涂什么颜色？算一下。不涂这个颜色啦。紫色呢？紫色。有紫色。我现在没有紫色。你觉得好看吗？这样。蘸的燃料有点蘸的太多了。那我先归送回去吧。蘸那么多都在涂外面了。好啦。眉毛只有一个吗？还有一个。那耳朵涂什么颜色呢？忘了，这还说了。这个颜色。涂和毛笔一模一样的颜色。红色。涂这个颜色不行吗？可以。还有水这里面。好了。我要把是不是？我把毛笔算一下。好了，把这个放到这点上，给小朋友看看。这个说话毛涂好了，放在下面就行。可是五颜六色的。就这个眼睛有点不太好看了。是不是眼睛？眼睛这个蓝不太好看，和眉毛。
这个上面戴的应该是眼镜吧？是眉毛吗？它的眉毛这个颜色不太好看，下次要涂的好看一些啊。那这个也可以把它拴上绳，哪有？然后挂在你喜欢的地方。啊，有，成这。哦，完了，我的手沾上了颜料。好吧。那小朋友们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手上有颜料，拜拜不好看。